旅行来到了新疆唐布拉大草原，上午刚把帐篷搭好，下午就下起了大暴雨，我和蝈蝈只能躲在帐篷里避雨。外面下着暴雨，我们窝在帐篷里吃着零食看电影，感觉很有安全感。希望明天能出个太阳。由于雨下个不停，所以我们决定睡在车上。这就是今天的小床了。今天露营这个雨下的，我们刚才就应该收掉的。刚刚想收，一直纠结犹豫来着，没收，现在好了，不用收了，收也收不了。就算它不下了也没办法收啊。对啊，得晒干了才行。妈呀，这个雨下了好长时间了。现在下着大雨，我们晚上打算吃一个笋瓜炒河豚，现在把它给切一切。已经下了4、5个小时了，从4点钟开始下的。今天这个饭吃的真的是一言难尽啊9点了，一是9点，二是外面还在一直下着雨，下到现在没停。我们所有东西基本上都湿了，除了帐篷里的东西，外面所有东西都湿了。然后勉强弄了一顿饭出来了吧？这个是西葫芦，然后里面炒的是牛肉酱。对，牛肉酱还是我们在西安的时候买的。对，还有一个泡菜是在伊宁买的。伊宁淋了点雨水进去，不过没事可以吃。还有一点花生米，我爱吃的花生米。希望明天能出个太阳。看我们2个人都穿着羽绒服，这个大夏天穿着羽绒服，其实新疆这边海拔不高，但是下了雨之后就特别冷。看一下周围的环境，那个床被它弄得太乱了。外面灯打开。刚刚范斌把床给铺好了，看一下我们的床吧。好。我们把车往这边挪了一下。
这是今天的床。这就是今天的小床了。好，关掉。我们准备洗漱了，稍微洗漱一下，我们就要睡觉上去睡觉了。对，这雨还下个不停，烦死了。啊，下了大半天了。希望明天是好太阳，我们把帐篷晒干，我们就走了。对，好，挂了。